位于彰化社头育英街，临近社头国中的四季花园咖啡厅，像是一处被森林轻轻收藏的秘密角落。欧式玻璃屋被花草植栽包围，午后阳光洒落窗边，让人一走近便卸下城市里的匆忙。店内以地舍小清新的风格打造 ，L 型空间搭配大片落地窗，每个座位都保有静谧感。坐在窗边，看住花园随风轻晃，手里那杯单品咖啡也多了几分温柔。空气里弥漫咖啡豆香气，像是替疲惫日常留下一段喘息。四季花园主打咖啡、茶饮与每日限定甜点，没有固定菜单，却总能带来惊喜。精巧甜品搭配质感摆盘，在柔和光影下格外迷人。这里不只是咖啡馆，更像一座藏在彰化社头的花园小宇宙，适合与好友谈天，也适合一个人静静放空。